我做的所有工作，目标都是帮助这个世界上占多数的那些穷人。我当然爱你，我们之间是灵魂的共鸣。 德国的工人们终于团结起来了，他们终于起来抗争了。我们的观点竟然如此契合，看来是到我们再见面的时候了。 批判的武器不能代替武器的批判。